山间发现一窝金环虎头蜂，看那堆土，应该有10斤8斤。看它，你看这土，好新鲜啊！先把老蜂抓一抓，2块、4块、8块、16块、32块，大几10块，舒服呀！专业操作，请勿模仿。等一下，我们看看它的窝到底有多少斤。好大一只的金环虎头蜂，派到手里来，真听话。你看它的毒针长不长？哇，直接喷毒，进去吧，直接开挖，找窝找窝。到窝了到窝了，地下宫殿，看呀看呀，哇塞，爽！好大呀！毛的干呀，毛的干！哇塞，这地下宫殿做的好漂亮啊！1层、2层、3层，应该有3层半，小洋楼啊，别墅啊！2025年的大货。OK， 可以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呜呼，爽了！找蜂王，找蜂王，这里还有个小小的，我看见蜂王了，在这饼里面。啊，蜂王！蜂王大不大？哇塞，这就是蜂王，好大一只啊！再抓一点老蜂，老蜂太多了，2块1个，美滋滋，我就跪在你门口，全部跟我走。好了，多不多？舒服。你看它的毒刺，哇塞，好多毒液，整理干净。我在想这里要不要留王？这里是竹子山，要么不留王吧，以免这伤人。王呢？拿，这个就是蜂王，这里就不留王了。你看，蜂王也有毒刺的，啊，好长的毒刺，看到没有？这里不留王，请你喝烧酒。回填回填 ，OK， 干净了，好了好了，完美，收工。